大家好，我是 Tia。 那么这次呢，就是为了证明我啊变白了，比起之前要变白了。那么简单介绍一下我玩的这款游戏啊，这款游戏的名字叫做 Rising Leaf。 游戏背景呢是根据新网球王子的内容来做的，然后游戏形式是音乐类的，可以说跟节奏大师有点像吧。最主要呢，我是网球王子粉丝，所以说啊，我是一定会玩这款游戏的。然后这款游戏的一大魅力啊，也是众多游戏都有的一大魅力，卡牌游戏的一大魅力，就是抽扭蛋。那么我玩的时间不够长，大概只有玩了一个礼拜左右，然后钻石啊，游戏的钻石免费的，我已经集到了可以抽三次它的 SSR 含 SSR 这个珍贵卡片的扭蛋。之前呢，我已经抽过两次了，两次都分别中了它的一张 SSR。 所以说啊，我觉得我的手气应该不会那么差，特别是这次连抽三次，我觉得保底应该有两张 SSR 吧。然后不止这三次扭蛋啊，还有他平时打歌然后送的一些积分可以去兑换抽普通扭蛋，但是普通扭蛋也含有抽到 SSR 啊，一张 SSR 的这个几率。目前为止我已经存到可以抽18次了吧。对，也就是说这次的任务是18次普通扭蛋加三次珍贵扭蛋来抽啊 SSR。 好，搜寻马秀。好，登入游戏界面啊，目前来说这个人物呢我是可以自己设置的啊，我比较喜欢计步精武，所以说就设置了他，然后白石就是我喜欢的。但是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まさに俺様のことじゃない、就是扭蛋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普通的，这个叫什么？普通扭蛋啊，上面写着十回2000，我现在有36000，也就是说可以抽18次，抽18次，开抽。好，记录证明我是欧皇的时候到了，有没有觉得我脸变白了？我觉得我脸变白了，来吧。先拿18次垫垫底，18次我不求他出 SSR， 但求他多出点，出一张 SSR 我就觉得很棒。来，啊，并没有，跳过，跳过。全都是最弱的，再来。哎呀，又是蓝天白云，全是白云，还没蓝天的，都是最低的。哦哟，又是最低的。哦哟，还有6次，又开始挡老的啊，又泄露天机了，看来是要出新的卡了。哦，这亮了，不一样了。哦，是个银的，看来是要出 SR 了。来吧，给大家看看这个银的。哦，来了！哇，还是白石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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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！再来，还有5次，这个18回已经抽完了，18回只，抽到一张 SR， 怎么说呢？怎么说呢？黄种人还没达到欧皇的状态，重头戏来了。我要花钻石抽了，花钻石抽。
就抽这个，就抽这个，来，老青黄金手指，青，来 ，OK， 嘚嘚嘚，好，他开始下载，下载很多 ，SSR。砰！哎呦，只有两张！哎呦，只有两张 SR， 好气呀、啊！哦，但是这张凤凰是，它新规的一张卡，新卡。看还有一张是什么？好，就这张。哦，橘碗。好，还行啊，还行。我们换一个嘎卡，这个嘎卡好像它出新卡就出这个，这张也不是，SS 啊。那么就出一张有 SSR 的，比如说，哪一个看起来顺眼点呢？哪个看起来顺眼点呢？就出这个吧，出这个吧，来 ，C， 下载好快啊，感觉不是 SSR， 完了。哇，这么多四个 SR， 真的难过。哦哟，大胖子。哦哟，这都是重量级力量型选手。哦哟，月田，这是什么？啊，这张我有了，好像重复了。哎，这张我也看到过。连续两张重复的，这么背的。虽然说它重复的呢是可以叠加的，但是目前来说没有用。哇，三张！哇，感觉我的脸怎么有点黑呀、啊？哇，连续三张，这个都要升级了。我记得这个 SR 它连抽五张就要升级了。哦，还有最后。一次机会，我只想抽 SSR。嗯，他这张里面有月前龙马，再来一遍，毕竟是新的，好。哎呀，感觉不给力呀！下载的时间不够长，长的话我估计它就是会有啊，因为 SSR 毕竟它的这个内容比较多嘛，估计没戏了。哇，只有两张 SR， 哇，太美了！过过过过过过，看看 SSR 是哪两张。哎呀，铁原，铁原这张好像我有了，又是你，我不要凤凰，哇，难过难过，没啦，抽完啦，抽完啦，一张 SSR 都没有，虽然说马上再比1100个钻石又可以再抽一次，但是。这一次表演就算失败了，竟然没有抽到任何一张 SSR， 好气啊！好，那么这次反向证明自己是非洲人，已经没办法改变了。好，那么这期我只能夹着尾巴灰溜溜的逃走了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拜拜，没脸见人了。